原标题蒋介石年轻时的照片，有一张太帅了，还有一张太萌了。在我们的印象中，蒋介石都是像下面这张照片一样的形象，光头，严肃，不苟言笑。但其实年轻时的蒋介石不是光头，也不是不苟言笑，而是一个追求时尚的帅小伙子。比如下面这张照片太帅了，明显是修过的，这张又太萌了。想不到蒋公还有这样的时候，蒋介石跟母亲王彩玉合影还是一个富家少爷的形象，这张也是这个时期拍的。男人穿上军装都会显得英气十足。在一个版本里，蒋公是民国四大美男子之一，这张照片不辱没这个称号，这是在挑衅谁？年轻时的蒋介石眼神中还有点忧郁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